大家好，我是 CT， 本期来说说三大虚无尾佩拉、银狼和娇秋的强度杂谈，顺便测试01黄泉打护雷会不会很难打。队伍加上风套佩拉和00杀金，如果生存位用的是福玄或是加拉赫的话，打起来还会更痛苦。最后一个位子就是银狼 vs 娇秋，两人的配置一模一样。首先我们测试银狼。 这里我来说说为什么银狼常常被人诟病不如佩拉。首先有个评判角色很重要的标准，那就是启动速度。庭云为什么那么强？其中一个原因就是他开局直接有大招，这让他有了很大的实战战略价值。开局给主 C、鸟、花火、银狼等大招的用处非常大。还有软梅佩拉、娇秋都是移动开大的设计。鸟因为开局自拉条。 对于高速勉强2动能快速开大，用庭园压压或是花火也能实现快速开大，而银狼就是2动才能开大的设计。开局没有大招，对黄泉的输出贡献就很差。另外一点就是全身对单，对于混沌双精英的模式，天生就会磨。弱点的设计也使得他对于队伍的提升不稳定。这里可以看到黄泉已经开了1次大招了，银狼才终于有大招。而且有没有发现，银狼E技能其中20%的减抗是逆环境才能给予。 对于敌人已有的弱点，银狼是不能对其大量减抗的，说明了银狼在逆环境只是有机会能给大量加成，且顺环境注定小于佩拉。另一点是银狼为3动1大，佩拉通常都能2动1大，灵活性也是佩拉更强。那银狼真的就一无是处了吗？当然不是，1+0银狼强度就比较高了，也能做到2动1大，比较快的对2个敌人放大，灵活性提高了不少。但如今不可能推荐你抽1魂银狼。 所以银狼，我觉得，除非你愿意逆环境里弱点，或者用于打末日，否则表现都不如佩拉。那这一把因为银狼没上的弱点，伤害少了很多，结果2轮都打不完，非常惨的结果。话说黄泉怎么变黑泉了？这是什么显示 bug？ 但我想说，这就是事实。银狼实战表现就是非常不稳定。其实我多凹几把是能打出1轮的成绩。这里也要提一下，本期的记忆稳流太强了，没有这个祝福。 这些队伍打出来的实际轮数还要多很多，但2局对战我都控制好了祝福的变数，2局吃到的祝福是一样的。这里都是细节打满，等护雷动了再开大。当然，银狼面对第2面的单体 BOSS 时还是比较舒服的，没有转火问题，而银狼又能挂上想要的弱点的话，其提升非常强，53减防加33减抗。 1/4概率被我挂上了，这就是银狼的魅力吧。这里其实可以看到，护雷一直动，给了大量回能，也能触发宇宙。而且我的站位都是有讲究的，银狼杀金站中间，多吃受击回能和触发宇宙，尽量让银狼2动1大。 所以，如果有风炮高速的虚无位的话，那输出起来还是顺手很多。这里负面挂满，黄泉输出没问题。等小怪动了再开大。这里可以看到，呼雷开启月狂状态后。 负面消耗开始变得夸张，风套150加银狼和160佩拉还是勉强挂得住。如果手上拿不出的话，断负面的概率只会越来越大。此时护雷已经2连动，只剩下银狼的减防了。还好有记忆稳流，才没有斩杀性问题，否则打起来更痛苦，还要顾虑要不要扣大等问题，非常麻烦。这里银狼开1是为了获得大。 害怕万一没有受击。好了，其实后面我实战注意的东西都差不多的。现在来说佩拉，佩拉主要强在可以密集进场，开局还能有额外的20减防，且此秘技能触发佩拉回能天赋，这才使得佩拉起手开1就有大招。其中它还有1魂的5点击杀回能，使得某些情况，即使双 A 手法也可以循环大招。佩拉在灵活性、覆盖率、启动速度都强于银狼，所以综合起来使用佩拉会比银狼玩起来更加舒适。这也是大部分2魂黄泉都会选择带佩拉的原因。那佩拉一般带汗珠，所以能减防58%，有开局秘技，甚至单人提供78%。而2魂黄泉都会选择0T 第1面的打法，所以一般我们都会佩拉开秘技，而不是黄泉开秘技，除非斩杀线一出。前面我也说了，佩拉手动开大是基于有开秘技，不然开1也没法立刻开大。要解决的话，办法就是带软砖。
加过这样的回能光锥，或者开局砍死小怪。如果你有时常看灵替，对于这些观念应该不陌生。至于佩拉 vs 娇秋，直接说结论，娇秋就是几乎完爆佩拉。为什么是几乎？因为佩拉开局爆破更强一些，78%减防，数值高于娇秋。佩拉在第一波次的输出贡献会大一些，佩拉赢娇秋的机会，还有当末日仅有兵弱环境时，在破刃上强于娇秋。但一般情况下，以长远收益和机制来看，娇秋实战表现永远强于佩拉。娇秋给予黄泉强大的回能效果，不是区 XL 能说明的。就不说 XL 里，只要黄胶队能在同一轮次里多开一次大招，对于输出就是巨大提升。对于00娇秋只能在虚构里提升黄泉，这说法就是错误的。待会娇秋实战就能有所体现。所以这里可以再和大家说一次。如果你未来还真的想玩黄泉的话，一只00娇秋是很推荐抽的。娇秋00就已经机制完整了，无论你是什么配置的黄泉玩家，除非你有个什么6+1的银狼啊，那就当我没说，不然就推荐捞个00娇秋。至于 DOT 队，只有美法带鸟和软梅就可以抽。要有较大提升，就建议直接2+1起步了。那待会还会来说说娇秋这个角色，会说更多玩家需要知道的事情和聊聊娇秋的抽卡建议。那这里实战结果也出来了，个人打了几次，轮次大概为3至5轮，和刮弱点以及蹭到的祝福层数有关。杀金打护雷简直就是亲儿子般，保生存断崖式 T0。4T 拿下，打得好一点就能3T。好的黄胶实战护雷，那多动环境就是娇秋的主场。首先，娇秋第一个优点就是它是领域秘技，不和其他人抢秘技，而且它是明确下限高的角色，大招无脑释放，基本可以有大救点。而佩拉银狼要在敌人行动后再开大，完全就是手残党的福音。这里轻松满拐开大，和银狼比起来舒服太多了。娇秋另一个优点，那当然是其缠点能力了。比佩拉还自由，一个合格的娇秋，大招是手动后永远开启的。娇秋一除了回能还能干嘛？实战价值低，所以娇秋更有能力全程平 A。佩拉偶尔还要开1才能给黄泉叠层，手动开1启动大招之外，只要受击多就能一直 A。注意看这里，蚕食者速度很快，连动了2下，瞬间黄泉有了大招。这里连动代表什么？代表佩拉大招已经消耗完了，减防负面就要结束了。但我在敌人行动2次后的间隙开了大招，佩拉减防依然存在。娇秋叠层使得黄泉得以提前开大，此大招减防吃得到，直接收下敌人，完成0T第一面。这里来看那个情况，没立刻开大的话，减防结束了，元神也起来了。如果就为了赚能量的话，这样做是更亏的，伤害降低了，反而无法0T，所以亏能量打出0T更为重要。这也是 XL 玩家永远无法算到的东西，这是只有基于实战能够获得的。这里可以看到佩拉的减防结束了，如果携带银狼就无法如此快的让黄泉开大，这些是带娇秋预料不到的好处。好，回到主线，这里打护雷就是轻轻松松，护雷那么好动，还会召唤小怪，娇秋叠层起来很简单。要注意，有了娇秋，存护一样带宇宙，因为精英怪的2动还是能叠层。那这里提一下娇秋最正确的配速和仪器选择。打0T 的话，娇秋比较泛用的配置是157加速度，命中140左右。要带封套温瓦克，这样没有55也能首轮3动，多移动能多叠残梦，且第一面就能自己循环大招，这样第2间开局就有大招，后续能打出2个大招，2次封套拉条，配合555，只需151速就可以第2间3动。如果想更好，就要封套温瓦167速了。这样2间没有555都能3动，如果黄泉刚好差一点残梦就能开出大招，那对那么高的速度就是质变提升，对于0T 玩家还是非常重要的。那自动挡或者普通玩家就类似信使加铁卫，随便凑2+2就行，内圈带汪瓦龙骨仙舟都行，速度保证134加，命中也是140左右就行。总之要知道，娇秋对比其他虚无最大的重点就是让黄泉多开大招。像是之前我打的2金00黄泉娇秋的0T 轴，用的就是第1间2个大，第2间3个大的轴，换做其他虚无是不可能做到的。想看的朋友可以点右上角观看。那最后的部分提一下高配的娇秋，有能力的黄泉玩家可以抽到1+1娇秋，提升率就很大了，完爆佩拉几条街，数值提升也接近2魂花火。先抽专武还是星魂？这问题很有意思。从提升来看，1魂大于专武，但是星魂抽取期望也高，且专武提供了整整60命中，大幅降低了毕业难度，所以我还是更推荐抽专武。而且光追照片是自己喜欢的角色更重要。对于灵魂黄泉来说，
如果只有1金，推荐补00娇秋；如果有2金预算，2黄还是更推荐抽。当然了，最好的选择就是2个都拿下。2黄配娇秋的话，有时0T可尝试一面开4个大招的轴了，非常强力。那最后6+1娇秋对比其他同鞋，很大的优势就是自己是能够输出的。原本行迹就有240%的攻击，只要穿个负面4输出装，1个大招也能砸几十万。这是他作为虚无角色对比同鞋角色的优势。当然鸟会更强，他作为同鞋也能输出，给的增益更广泛。高配6鸟6蛟的组合极为恐怖，氪老玩家可以尝试追求。那感觉娇秋也讲了很多了，总之就是叠层块带来的很多特殊收益是玩家不能忽视的。后面黄泉不断开大，就是硬砍护垒。那么杂谈也就到这里了。你要我说娇秋缺点吗？就是单纯数值不够。00给黄泉的纸面提升小罢了，大家也不用争论太多，正式服上线就知道了，呵呵。那本期视频制作不易，还希望大家点赞、订阅、转发。对于今天的话题有什么问题，也可以评论区告诉我。如果反应还不错的话，以后有机会再做更多杂谈攻略视频。我是 CT， 下个视频再见，拜拜。